知名电台 DJ Ruby 去年底花了20万装潢家中儿童房、客厅和主人房，没想到却换来施工不良、歪七扭八的地板和墙壁水平线，还有凹凸不平的墙面油漆，只好再花10万块找其他人补救。他也气得分享自身经验，希望大家不要随便到网络找师傅装修。艺人 Rubik's 女儿，我想知道说这里发生什么事，我要给我的宝贝们一些位置。Ruby 经常在脸书分享她和中英混血的3岁女儿可爱互动，住家环境也跟着曝光。小孩不只有自己的房间，还有摆满玩具的游戏房。因为装潢老旧 ，Ruby 决定在去年底重新装潢，没想到却换来这样的结果。地板和墙面的水平线歪七扭八，铝门窗的缝隙只用塑力康填补，墙面也没有重新油漆，许多细节的做工非常粗糙，不说可能还以为这间是废弃住宅。艺人 Ruby 墙完全凹凸不平的，而且上面细下面凸，门也关不起来，然后明明5金都是新的，他却可以把它弄得好像旧的，好像被刮坏还是怎样。我的房门他从来没有帮我调到可以关得起来的。Ruby 透过网络装修社群找到赵姓师傅装潢，一开始说10天就能完工，没想到拖了2个月还做不好，前后给了20万5千元。艺人 Ruby， 你收我的这些钱你还是没有做好，我就说我必须找人处理，我也就多付快要10万块，然后帮我修的那些人，他们讲说你这到底是怎么做，怎么会有人做成这样子，他们也是很痛苦。根据 Ruby 和装潢师傅的对话截图，师傅认为 Ruby 要求更改装潢项目，坚称凹凸不平的墙面是还没完工。住宅消保会提醒消费者找业者的时候，可以上网站查询黑名单，避免像 Ruby 一样花了冤枉钱。